百年老庙竟然没有正殿吗？我们旗津千寿宫到今天为止之前都没有正殿妈祖，这个算早数啦。可、就是讲应该早期伫为清朝日本时代部呢，妈祖拢无讲做大尊啦。哦，咱开基妈，伊拢是以开基妈为主的信仰。神明开光，旗津天后宫正殿妈首次曝光。因为旗津天后宫是高雄市最久的一间庙，那也是可以有资格做金面的。还有高雄这位妈祖好传奇，人人称他铁路妈祖。因为伊是坐火车来，足神奇的哈，捡到人心内就惊，就甲神尊讲，甲迄个相片讲，你若是正神，你证明给我看，我点一支香。甲你拜，那拢卖登去，我就相信你正信。伊不但迄支香无登，佮交你伊个相片呢，哇！大家看下讲啊，这是事实咯。一张相片开始了高雄朝元宫的建庙之路。一群信徒为什么甘愿为妈祖服务？还有高雄旗津天后宫300多年老庙，为什么直到现在才有正殿妈？最传奇的故事，最精彩的内容。都在这一集的台湾百庙。台湾百庙在高雄，我现在所在位置呢是在旗津，这里是台湾非常有名的观光景点。根据统计呢，平均一年就有500万人次来这边游玩。不过你知道吗？这样著名的观光景点呢，它还有一个记录哦，就是高雄最早发展的地方就在这里。旗津是一个狭长型的岛屿，来往旗津有两种选择，你可以开车走过港隧道，也可以搭乘渡轮前往。而搭乘渡轮的好处呢，就是可以欣赏美丽的海岸风景，一边是高雄市区，一边是旗津一港，非常的漂亮。下了渡船口，旗津老街就在眼前了，绵延清一色的海产店，有最新鲜的海产可以大快朵颐，长长的海岸线更是玩水放松的天堂。最特别的是啊，这里还有一座将近350年历史的天后宫，而且还是官方认证高雄市的第一间妈祖庙。而这位天后也影响了旗津，甚至是后来高雄市的发展。到底是哪一位天后这么厉害？而她又有着什么样的传奇故事呢？在认识这位天后之前，就先让我们来了解旗津和这位天后的关系吧。旗后呢是旗津最早开发的一个聚落。那么清朝雍正6年呢，夏志芳有一首诗呢，他是这么写的：八个山头就徛开，山崖倒泊海雕怀，雷声顶沸浦光翠，万里风墙人影来。过去呢，从对岸来到台湾呢，是以打鼓山为目标，而在这个打鼓山呢，以前叫做打鼓的时代。那么这个海岸呢，是捕鱼的很重要的一个渔场。那么其后呢，是捕鱼的很重要的一个聚落。那么其后从早期的渔村呢，慢慢发展成一个两岸来往的一个很重要一个渡头。所以为什么呢？很多呢，从对岸过来的一些先民呢，都要从其后这边上岸，是有原因的。旗津岛分成其后和中洲，早期渔民从其后上岸，从此在这里定居捕鱼为生，渐渐的成了人口聚集的地方。然而作为高雄市最早开发的地区，其后也曾经有过辉煌的日子。北京条约之后呢，1863年呢，打鼓开港之后呢，慢慢变成这个世界贸易的一个港口之一。那么从渔村聚落变成两岸港口的聚落，到一个国际贸易港口聚落，一直到日本人来了之后，再加上从1908年开始的主港，三期主港工程呢，吸引了更多的一些外来的移民呢移进这个地区。所以为什么有的人讲说旗后是高雄市的发源地，其实是来自于就是说，它从荷兰时代一路下来，从渔村，然后到两岸的港口，到这个国际贸易的港口，到日本时代整个主港工程启动之后，造成了一个城市的发展呢，它变成一个很重要一个发源地，是有它的原因。英法联军之后，其后成了通商口岸，可以说是万商云集。然而我们都知道，妈祖是海神，
是桃海人的心灵寄托。渔获丰富的旗后，自然也有大家信仰的妈祖婆，而这位伟大的女神就被供奉在了这座百年老庙旗津天后宫。我们旗津天后宫的话，它是西元1673年，也是清朝康熙12年，由我们旗津先民徐阿华还有等七姓头人在渡海来台迎奉妈祖，今生在此地来定居这样子。因为在过去哦，台湾的开发史过程当中哦，把原乡守护神请来台湾，塞哦，其实那个先例还蛮多的。那么以桃海人来讲呢，讲桃海人诶，一条性命排在卡车边啊，出去敢那碰见，等下敢那捡了，所以伊需要心灵的保佑。所以呢，在过去呢，1673年诶，七阿华来拄着风台漂流来到这呢，伊有可能伊本身的信用就是妈祖的信用，然后伊用伊信用来保佑，所以等伊的时阵啊，邀请东乡六姓族人来这开垦的人，伊那种原乡的信用，这妈祖信用带。但是对迄形象来看，有可能当时所请来即个妈祖，可能是属尊阿妈的一种造型。啊，对即个形象来推断呢，有可能就是讲，伊过去伫迄尊顶度咧，哦，即个祭拜或者是信用即个妈祖。先人徐阿华和同乡所迎来的湄洲妈，现在就供奉在了旗津天后宫里。因为是尊阿妈，小小尊的，只有1.15尺高。后来信徒盖了一间小草寮供奉妈祖，取名妈祖宫。高雄市的第一间妈祖庙就此形成。现在来到旗津天后宫，可以看到内殿里的庙中庙形式。主委说，最早供奉妈祖的草寮就在这里。那为什么会有一个庙呢？因为早期我们的天后宫它是草毛建筑，然后到实建的那个庙，滑到后续整修，它的我们的主体建筑有去变动，但是庙中庙的这个位置，它是在349年前妈祖落地镇守在这里的位置，所以那时候的人，我们早期的管理人，然后以前的信徒，他在庙重修的时候，他也没有去把我们妈祖的位置去变动过，让他一直镇守在他原来他的位置这边。百年来，妈祖就镇守在这里，看顾着地方百姓。不过最近，若是你有到旗津来这边拜拜，就会发现庙宇建筑整个焕然一新，原来才刚刚完成整修的工作。民国37年修复完毕之后，到107年，已经隔了整整70年。那当然，这70年当中，那个风吹雨打日晒，当然还有包含地震。我们庙的主体建筑是完整的，但是在屋顶的那个支柱和屋梁，然后彩绘的话是被我们香烟熏黑，那屋顶的剪黏还有屋瓦等都已经毁损，所以这一次的修复着重在我们屋顶的剪黏，还有我们屋体结构的木座这样子。所以看起来的话，我们的从外表看会比较新啊，那但是进到庙内的话，我们原有的彩绘跟庙的建筑部分就是修旧如旧，把它重绘或者是清洗回来这样子。修旧如旧，虽然庙的外观看起来是新的，但是历史文物还是一样都不少。像是入口处的石阶，是当年先人来台的压舱石，屋顶横梁一直重新上漆，一直是旧的，就是希望留下一个对比的见证。还有庙里右边的龙壁以及左边的虎壁，功法在当时非常的先进，现在已经看不到了。另外还有一个文物非常特别哦，那就是光绪年间的谏官不爽匾额，光看字意让人是一头雾水耶。来到天后宫拜拜，是在不爽什么呢？谏官不爽这四个字，如果以现在的氛围来看，好像觉得这个匾额好像怪怪的。哦，以台语来讲，要跟他北宋，其实不是北宋。哦，对，他这个的意思是在光绪15年，我们凤山县的县老爷李谏，他特别颁赠给我们庙的。见光不爽这四个字呢，其实是有很深的一个意义。通常呢，我们在讲说，山不在高，有仙则名；水不在深，有龙则灵。庙不在大小间，五行得兴；啊，若无兴呢，庙功得要加兵。那变成是这个神明是否灵验，变成是信仰圈会不会扩大，祭祀圈会不会扩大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影响的所在。所以见光不爽的意思呢，就很多信徒呢认为妈祖的
圣痕迹呢会变成就是一种验证，所以见光不爽的意思也就很多事迹很多验证都印证了妈祖她的一个灵力。身为300年老庙的旗津天后宫本身就是一个历史博物馆，然而在参观完庙里的建筑之后呢，我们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我们要来向妈祖参拜的时候啊，竟然不见正殿妈祖的踪影。我们旗津天后宫到今天为止之前都没有正殿妈祖，完全是要我们开机妈身兼两职哦，开机妈跟定的妈，开机妈就是我们349年前请来的那一尊最早的妈祖。什么？旗津天后宫300多年来都没有正殿妈祖，这实在是太奇怪了吧？而又是什么原因，庙方决定在这个时候来雕刻正殿妈祖呢？刻好的正殿妈祖又会长什么样子呢？种种的问题都让我们非常好奇，但庙方说别急，等到明天的正殿妈开光启灵仪式之后，答案就会揭晓。在道长的带领下，开光启灵仪式正式开始。因为一般的庙宇都有正殿妈，所以也让我们好奇正殿神明开光是如何开法，神明又要怎么请才有神呢？开光其实就是说我们本来是一块木头，那经过开光的仪式，我们不管我们拜王爷公啊，还是妈祖婆啊，请完神之后他的灵就会降到这个神尊，所以开光就是很重要的一个仪式。请神献酒，在一连串的科仪之后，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步骤了。道长揭开妈祖脸上的红纸，旗津妈祖的圣容也头一次展现在大家眼前。那时候的管理人他们也有想说，别的庙或者是去到哪边，是否是应该会有一尊比较大尊的正殿妈祖来表示我们妈祖的神格神威显赫，但是请示的效果是都没有，妈祖就是想要维持现状。300多年来吼，其实伫基丁这个所在，政府做大诶影响的嘛，阿伊嘛是当地建筑嘛，阿所以过早其实拢是正常嘛。请神献酒，在一连串的科仪之后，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步骤了。道长揭开妈祖脸上的红纸，旗津妈祖的圣容也头一次展现在大家眼前。天之将地之灵，天之红，天之净灵，那空为空，心为明，那无如意为之灵。其实咱就是奉太上老君贴这个镜，这个镜顶冠有一个灵，灵魂的灵。那这个灵吼，你甲算1234，刚好28画，28画代表28星宿，然后用28星宿奉太上老君二十八星宿来贴这个灵光在你心中内底安尼。点就是为这个目睭开始点，啊，画派门是为这个天灵挂。伊讲天灵挂点了了，灵感来再来点目睭，一个派门跟一个派门拢无共款，可是拢是对的仪式。咱着目睭、耳啊、鼻、嘴、心、倒手、正手、倒脚啊、正脚啊、天灵挂啊来个封地门安尼。旗津天后宫是不少高雄人从小拜到大的庙宇，正殿妈祖首次曝光更是地方上的大事。当金光闪闪又庄严的妈祖展现在大家眼前时，每一位信徒都拿起手机来捕捉这历史性的一刻。你是这边的人吗？是祖小汉个地标店啊，七头身高大汉的囡囡啊。是，今天是旗津哈妈祖正殿妈祖开光的日子呢哈。以前都没有正殿妈祖的。没有啊，所以看到我们正殿妈开光，非常的感动，然后
看到我们电信塞的作品，又特别觉得哎，把开机妈给放大版了。对对对。那妈祖在你心目中是一个什么样的女神？守护我们旗津囡仔大汉的妈妈。今天怎么想要特地过来？因为我儿子不知道，我儿子说跟妈妈我们过来这边玩一玩，看一看妈祖今天好像落成。我说吼。我想想说，对，我也好像二十几年没过来，说以前没有像这么辉煌啊，以前好像比较那个差很多。一座庙的神像是很重要的，因为它代表着神明的精神，也让信徒拜拜的时候有一个实体形象的寄托。所以神明的姿势、神明的容颜就要很讲究。三百多年都没有正殿妈的旗津天后宫，要如何刻出她的神韵，就考验着师傅的功力。庙方也特别看重这一次的任务，请来了台南的国宝级雕刻师来操刀。他是神像雕刻师傅黄德胜，至今有60年的雕刻功力，在业界地位崇高。德胜师呢，甚至被台南市政府登录为传统艺术装佛工艺的保存者，而旗津天后宫的正殿神像就是出自他之手。妈祖是女神嘛？女神第一个，我第一个要求就是要事先要美，我就被这三个字所影响到，要美，一定的吧？你只要雕刻的美。就有很多人愿意接触它。再来就是庄严，真看起来庄严，有那种大地之母的那种感觉。再来就是慈悲，这样子，我用依这三个面向去把它完成这尊正殿妈祖，因为这个是难得啦，有一个300多年的历史。我有这个荣幸可以做到这尊正殿妈祖，这个少有，这个一个雕刻师能够做到的，对，很少有，少有。德胜师傅所刻出来的妈祖，结合了真善美的元素，尤其是妈祖眼神向下，如同望向众生。在雕刻的过程中，妈祖也给德胜老师不少灵感。天上圣母已经有够资格去做祭面的了。金面的有一个原因就是怎么样啊？因为旗津天后宫是高雄市最久的一间庙，开基业的对了，是最久的一间庙。其实它还是可以在地域上来说，它是最久的，也可以说是它是在天在也有关圣母的神的庙宇来说，它是第一间的。其实它也是可以有资格做金面的。金光闪闪的金面妈祖是黄老师花了4年的时间才完成，可以说是用毕生的功力全部投注在这一尊的旗津妈祖身上。然而为什么有着百年历史的老庙300多年来会没有正殿妈祖呢？乾隆年间到光绪年间修庙或者是修复的时候，它还是我们的神龛最里面，我都还是保有那个中的神龛，就是光绪年间的神龛。那早期那时候的人也没有特别去说为什么没有再需要一尊大尊的正殿妈祖，因为开基业开始原本的本尊，他们早期人是在这个想法。那到大正15年到民国37年，庙宇有历经了再来的2次或3次的大整修，那时候的管理人他们也有想说别的庙或者是去到哪边，是否是应该会有一尊比较大尊的正殿妈祖来表示我们妈祖的神格神威显赫，但是请示的效果是都没有，妈祖都是想要维持现状，坐在他的小神龛，然后供奉在中神龛里面。然后到了我们天后宫这一次107年要在启动这一次的修复之前，我们的老主委陈汉生他就是接下来他就是说，那是不是这个时候再来跟我们妈祖请示，是不是可以再雕塑一尊大尊的正殿妈祖，妈祖一下6个圣杯来同意。旗津天后宫吼，因为这就是四顶古迹啦，300多年来吼，其实伫旗津这个所在占有足大诶影响的嘛，嘛是当地的建筑嘛，所以古早其实拢是尊号嘛。
哦，就是说啊，对船来啊，渔船来来去去，啊，尾啊了，大家起庙嘛。所以讲以前的船头嘛，咱拢会当六寸、七寸、八寸，然后跳一尺。哦，所以讲伊的定点嘛，拢伫一尺以内。哦，哦啊，但是尾啊，就是经济能力如来如何啊。啊，然后来你看，我看伊家嘛有二码、三码、四码、加薄，哎，他尺寸就变大了。哦，我看伊二码个差不多伫七三寸七啊。哦，啊，所以说再慢慢变大，但是他后来就是刚好可能是因缘巧合吧。伊讲来伊家都有需要一个定点嘛，就是大家有意见讲啊，咱来找一个较好的师傅。哦啊，然后伊个伊互相找啊找到迄汤信阁的黄德胜老师，伊目前是台湾的国宝。哦，我讲的是本土派、葛派来对汤信阁的老师，啊，然后伊的手艺足好。镇殿妈祖先移到内殿，庙方等待良辰吉时，就会把它移到现在开吉马的位置。很开心，我们台湾百庙见证了这个历史性的一刻，这是旗津人的大事，也是高雄人的骄傲。旗津的青面妈祖会在这里继续看顾在地人，保佑大家平安哦。旗津是观光胜地，拜拜的同时也一定要来这边吃海鲜才过瘾。这家位于旗津的海鲜餐厅用餐时间总是高朋满座，价格公道，料理美味，是吃过的人最常给的评价。哎，大哥，你是第一次来吗？哎，不是，来很多次了。是哦。对。哎，啊，怎么会知道说来这间店来用餐？其实经过旗津这边玩啊，那边这个是很已经驰名很久的老店了，就朋友都会介绍啊，都会来这边吃，啊，那东西很好吃啊，料很实在。我觉得这间海鲜非常新鲜，而且现在这是秋天到了，秋蟹上市的季节。我们今天吃的螃蟹蟹黄非常饱满，所以我非常推荐大家来这边，享用这边新鲜的海鲜。旁边就是渔港，雄起的海鲜临时差送过来，绝对新鲜。现在时序进入秋天，正是吃螃蟹的好时机。来，我们等一下来煮螃蟹粥。然后我们今天选用的螃蟹呢是沙姆沙伯，然后这个沙伯就是可以说认知是大只的红鲟啊，它好吃就是在它里面蛋很多，也有一些膏，然后肉也很饱满。现在是秋天嘛，秋蟹的季节，所以说刚好煮螃蟹粥凉凉的，哎，天气凉凉的啦，然后我们吃这个螃蟹粥有暖胃啦，开胃的效果。老板庄俊立是餐厅第二代，利落伸手一下子就把螃蟹处理干净。虽然厨房有大批的伙房军团，但他还是会亲自下厨料理螃蟹粥。一整只的螃蟹放进锅里，鲜甜的蟹膏与粥融合，然后再加入蛤蜊、鱼肉、花枝等食材，美味螃蟹粥就完成。秋蟹的季节啊，现在螃蟹是最肥美的时候。然后我们的螃蟹粥的特色呢，是说它是由海产粥这个衍生而来的。然后我们的海产粥就会加料啊，加虾子啊、蛤蟆啦、啊，然后鱼肉啊、小卷啊。然后鱼卷啊、干啊这些东西，一些料，然后让它变成海产粥的味道，那再加上螃蟹的味道，这个粥呢是非常好吃哦，它层次很丰富。一下场内，一下场外，老板庄俊立穿梭在餐厅里，忙得不可开交。而好手艺也是来自父母亲。在我小学的时候就要开始帮忙洗碗哦，以前那个有。做那个布袋戏嘛，温州傣族给苏亚文嘛，然后十二点正在完结篇的时候，就被叫去洗碗，一边洗一边哭，我要看完结篇，我要看完结篇，就很好笑。就那时候从洗碗开始，然后我妈妈就教我煎蛋，那个锅子比较高的时候，她就拿一个椅子叫我站在那个椅子上开始煎蛋，来这一篮200颗把它煎完。
就自助餐啊，就开始煎蛋，就是喷会喷。然后国中的时候就帮忙烤东西，烤蛤蟆啦，那时候蛤蟆都一大盘，生意很好，一大盘一大盘这样子，几百颗几百颗这样盘。从小就跟着父母亲做，后来不忍父母年迈，于是辞掉了澳洲农场的工作回来帮忙。而母亲张素霞有空也会来厨房帮忙炸虾排，这些都是手工制作，美味极了。我们这边以前是小渔村嘛，虾还有那个花枝都很多，鱼也很多啊，所以我们就把它连结在一起啊，就再加一点蔬菜，好像韭黄啊，还有那个马蹄啊，就是在里面啊，就结合就很好吃。现点现炸，酥酥脆脆的炸虾排，口感扎实。张素霞最早是和婆婆以及老公一起开早餐店，也卖过阳春面和自助餐，一路转型，最后才有了现在的规模。虽然餐厅生意一路起飞，但老公庄明祥的身体却因此忙坏。还有中风，中风啊！中风？哎，为什么会中风？啊，这个第一就是太累。他没有，好像说没有睡饱。他以前都会买很多鱼啊、鱼货啦、啊，什么都送给孤儿院啊，送给哪一个需要他帮忙的，他就去送。啊，结果那个鱼市场的人知道他都在买，有那个鱼货都会叫他。啊，他2点多钟就打电话来给他。那是冬天嘛，好像是冬天。按他起来的话，哎，觉得我怎么脚好像没力，他就蹲下去了。经营餐厅已经够忙了，第一代的老板庄明祥还不忘自掏腰包向渔家买鱼，然后再分送给弱势团体。他也捐钱给公益团体或者是学校，捐出去的钱啊，至少就有3000多万。耳濡目染下，儿子庄俊立也开始做善事，加入了世界展望会。他不仅传承父母的爱心，也用心在餐点的制作上，持续做出 CP 值高的海鲜料理。像是这道龙胆石斑炒菜酸，将高丽菜腌制之后与龙胆石斑一起炒，意想不到的搭配也意外好吃。菜酸它是可以白用啊，它就可以炒肉啦，单炒炒辣啦，炒甜啦、啊、然后我们自己拿来炒鱼肉。那它炒龙胆石斑，因为龙胆石斑你看它皮薄薄的，但是即使它煮起来那个皮会蓬起来，然后肉是嫩的，所以说它炒这个高丽菜酸炒起来，它会有三个滋味，一个是高丽菜酸的脆，然后鱼皮的 Q， 然后还有肉的鱼肉的嫩，所以它三个交织起来，甜甜酸酸的，其实是蛮好吃的一道菜。吃比瘦更有福，这一道道的海鲜料理透过了庄俊立一家人的爱心，吃起来更有温度，也更美味。而这样善的循环也同样发生在高雄的另一个角落，现在就带大家去听听这间庙的传奇故事。在台湾，妈祖的信仰非常的兴盛，也都有各自的传奇故事。接下来我们要介绍这位妈祖就很特别哦，看到我旁边这个铁路站牌了没？上面就写着铁路妈祖，没有错、啊、当地人都这么叫他、啊、为什么他叫做铁路妈祖呢？那么据说啊，这位妈祖的起源居然是从一张相片开始的。接下来我们就带大家到高雄的朝元宫来听听这位铁路妈祖的故事。熟悉的月台标志写着铁路妈祖，常坐火车的观众朋友一定很纳闷，高雄有这一站吗？哎，的确是没有的。这里其实是位在高雄铁道二街旁的一处空地，一旁呢就是高雄朝元宫。它没有华丽的建筑外表，外形还跟高雄旧火车站很像。走进庙里，就可以看到妈祖神尊庄严地坐在了正殿之上，金牌上写着“铁路妈祖”四个字。铁路为什么会和妈祖有关系？当地人又为什么喊他“铁路妈祖”呢？因为伊是坐火车来，足神奇的哈！我就感觉讲，这两人坐火车儿时的记忆，然后我就想讲，因为咱台湾全省动物的卖，
啊，食一粒能够温度，可能感觉平安。我第一颗蛋我讲了半小时，还是没有人要吃。哦，沿路发蛋，我去那个火车站发蛋，人家都是这样子，不敢。嘿，啊，我在想我到底蛋要放到哪里去？然后连续七天都下雨，你知道带着两锅的蛋，然后站在路边那一种历尽沧桑的感觉。熟悉的月台标志写着铁路妈祖，常坐火车的观众朋友一定很纳闷，高雄有这一站吗？哎，的确是没有的。这里其实是位在高雄铁道二街旁的一处空地，一旁呢就是高雄朝元宫。它没有华丽的建筑外表，外形还跟高雄旧火车站很像。走进庙里就可以看到妈祖神尊庄严地坐在了正殿之上，金牌上写着铁路妈祖四个字。铁路为什么会和妈祖有关系？当地人又为什么喊他铁路妈祖呢？因为他是坐火车来，很神奇的哈。啊，就因为咱家较起遐是一个火车站，高雄火车站。啊，伊啊落车了，就爱来遮洗车单、洗车、整理车，吼。啊，就有一天，啊，洗车的清洁工捡到妈祖布。甲岳父元帅相片用啥呐干嘞？清洁工唔敢甲平热水桶，伊想讲，哎呦，这个明明是神的相片，啊，伊就甲顶个电火条的，啊，结果有一天吼落大雨，吼相片无干，不但相片无干，他们头壳足宽拢无干，哇，啊就叫大家来看，讲啊，这有神哦，这神威神好哦，啊就叫伊去办公室拜。这一张就是当时在高雄火车站发现的相片，信徒事后去追溯里头的神明身份，发现分别是台南后壁下家东的台安宫，人称家东妈的妈祖婆，以及台南后壁金钟庙的岳父元帅，也就是岳飞。两位神明的照片被铁路工人放在了办公室里加以膜拜，但为什么一张相片会演变成一间庙？这中间又有什么样的传奇发生？当时那个铁路员工哎，就把他请回到办公室来，然后就把这张相片呢，就贴在墙壁上，然后在墙壁的下面就挖了一个洞，就上香拜拜的时候把这支香然后插上去，就在相片的下方。啊，有一次他在朝拜的时候，啊，他的同事哎，又经过旁边，哎，客来米干卖，我别来摆，哦，他就不服气啊，然后就跟妈祖禀报：妈祖，你如果有神威的话，我插了这炷香下去之后，你这炷香就不要断掉。上来这炷香之后，香就慢慢烧，地心引力都会掉落下来嘛，然后这炷香呢就勾到了这个相片，就成了一个接字形，啊，从此啊这个。铁路妈的神威显赫就这样子传出来。妈祖婆坐火车到高雄，决定镇守在此地，因此大家都喊她铁路妈祖。后来越来越多人拜，工人与居民于是一起出钱出力，想为妈祖盖庙。妈祖也曾经在小到只有一个半左右的榻榻米大小的地方安身，过程中也因为碰到了铁路地下化，庙址被迫搬迁了好几次，最后才选在这里成立了临时行宫。但毕竟是临时向公家借的地，最后还是要买地建庙。大概109年三月份，地政局局长来跟我讲，我在这做20年的里长啊，讲，哎，里长。啊，这沿道要开发，你妈祖婆吼踩伫个路中，阮根本无法度开发。你爱甲妈祖婆刷走，我讲无啊，啊我也无钱要怎刷，你找一个所在给我刷。讲无，是恁人占所在，恁爱家己刷。嘿，听到安尼要安怎？落地也敢若80万啊！妈祖婆足慈悲的，有一天伊就降价，讲贵人拢来过啊，就是组织那个地政局局长。咱共占地占遮久啊，该行人诶嘛爱行人，咱来买地起庙，嘿，啊我甲伊硬讲无，我无钱，安尼，我甲伊一粒头又甲要断伊，无钱，伊讲钱无问题，总我添收添福啊！我做主任听到这個，我就足紧诶，就要来开嘴讲，
啊，钱无问题，你爱知识较明确的，我来甲摸等啊，来甲去买地基票。伊，我嘴还未讲完呢，伊就退价。妈祖指示给了主委信心，日夜不停奔走，还真的让他顺利筹到了1300多万元，顺利买下离行宫不远处的这块建地。同时，身兼里长的主委说：“建庙太不容易，但为了感谢妈祖，再难也要做。”我当然是足忝啊，因为我每天吼六点半一定要来这里当庙务做庙务，嘿，什么代志拢爱周总。而且在募款这一块，也是要认真。嘿，你做忝的时阵，有甲妈祖安怎讲？我甲妈祖无讲，我做忝的，我家咧忝，我咧安怎吼？你甲我安尼吼，加持一下，安尼较轻松些，嘿，真的有效。嘿，但是你都没有想说放弃过，未使放弃啊，因为庙还没盖好。嘿啊，因为我。妈祖婆的指点，我爱甲斗三工啊！而且当初嘛是我身体无好，妈祖婆安尼甲我加持加一路来，也让我当了里长。我也不想，我想袂到我会做里长啊！嘿啊，真的妈祖婆帮我很大。铁路妈祖的神威在地方上越传越广，也有越来越多的信徒来拜拜，一起加入建庙大业。其中最积极也最虔诚的就是这位丽月姐，而她和铁路妈祖之水结缘，也有一段传奇故事。搬进来一下，这是头家送的哦，来放这边，放这边，把我的蛋蛋顾好。这边，亲爱的，先放这里一下，扛啊过来，扛啊过来，轻轻放，蛋会破掉。这是放给阿红林的，今日是红林的哦。来，谢谢谢谢，来，来，小心哦，小心，来。这里先放这，啊，搞好也摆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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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好，谢谢。一箱一箱的蛋抬进来，通通拿到虎爷面前来祭拜。你可能会很讶异，这里的虎爷也太爱吃了吧？但其实啊，这些蛋另有用处。能撒些料哦。蛋先固定了，敲蛋，把自己的运气敲开。然后我们一鼎50粒拢固定，我们再用那个红心红两粒呢。拜完虎爷的蛋，就会拿到厨房，由丽月姐来负责煮成茶叶蛋。所以来到朝元宫，时不时就可以闻到茶叶蛋香。而这些蛋，通通都是要送给来拜拜的信徒，或是拿去做公益，然后会有这样的发想。就是从丽月姐开始的。我囡仔时代坐火车，都有蛋糕煮一粒茶叶蛋，啊，我就感觉讲这粒能坐火车儿时的记忆。然后我就想讲，因为能台湾全省都有在卖，啊，食一粒能够温度，互人感觉是平安。啊，因为咱能啊，干能较白开，心中有一种无好甲白掉的感觉，所以我就想讲，啊，无来食来煮这粒能。我想讲一天煮100粒。我就讲，我要煮半年，一天煮100粒，半年18000粒。啊，如果讲信徒也食一粒卵，以后甘愿来拜妈祖，有人就有钱，有钱就有力，有力就有缘。啊，所以这个叫做应缘卵，是安尼来的。透过茶叶蛋赐平安给大家。丽月姐一开始起心动念是2018年太鲁阁的普悠玛号出轨的那一起事故，到现在一煮就是好几年，算算也煮了有上万颗以上。然而你一定很难想象，丽月姐并不是这里的人，一开始也不认识铁路妈祖，那么是什么原因会和铁路妈祖结缘呢？在我妈妈最危急的时候，因为那天我妈妈有来朝元宫铁路妈祖这边用走路来的，我那天我妈妈走过来的时候，我一直在哭，因为我妈妈走过来这边的时候，我那个感觉，我妈妈终于跟妈祖，因为妈妈就想要跟妈祖拜拜。
透过茶叶蛋赐平安给大家。丽月姐一开始起心动念是2018年太鲁阁的普悠玛号出轨的那一起事故，到现在一煮就是好几年，算算也煮了有上万颗以上。然而你一定很难想象，丽月姐并不是这里的人，一开始也不认识铁路妈祖，那么是什么原因会和铁路妈祖结缘呢？我妈妈四月二八，因为伫龙总，我妈妈以前讲无救啊。几年前？迄个三年前，对，她在一百零八年4月28号的时候，然后我就因为我金沙的人嘛，然后金沙我保安叫太子爷，我就甲太子爷主笔。我妈妈如果讲后我都出院，我当年母亲节当奉茶。就是嘞，杨善青草茶，手捧一杯茶，感谢你一个千言甲万语，藏在我心底。第一杯敬太子爷，第二杯敬大家，第三杯去病院敬我妈妈。我妈妈在弥留，她竟然开口说答对。我五月初二办婚礼，五月初到我妈妈出院，出院了，我妈坐轮椅，我就讲妈祖慈悲，妈祖在天上。我甲妈祖讲，妈祖慈悲，如果我妈有法度行路，我订1200支的护母线，专省的妈祖庙。每一间庙十几叫做十方结缘，啊！都在讲阮里长姆妈、总巧梅里长，甲我讲阮妈做要起庙呢，都会拄到你。伫路边，伊他到处募款啦，爱着甲我讲阮妈做要起庙，我听着妈做两年了，讲我无钱，啊！毋过我有护母线，我敢会使摕护母线来甲妈做信徒结缘。因为母亲健康的因素。让丽月姐来到了高雄朝元宫，一听到朝元宫要建庙急需用钱，当时丽月姐生活并不宽裕，但一想到是妈祖的事，还是放不下心。我就做想讲，因为我身躯无力，暗过我欠钱的习惯，我就讲啊，无卡钱当啊，来干妈做起庙，啊，我真敢啊卡卡的，7684块，7684。啊！我妈妈算算的讲，啊，你摕这個钱要创？我讲要干妈做起庙。我妈讲，你都无钱啊，搁要下大弯。所以我人家捡起，怎啊放伫古庙的桌啊顶？我就走啊！真的没钱，真的没钱，我真的没钱，我负债800多万。因为我觉得这一份心一点一点集合起来就是不一样。可是你没有钱生活的耶，日子很好过。我不是一个很会消费的人。后尾做几人，我讲妹妹们，我妹讲无要紧。刚我爸哭你啊，你买我白开的喝啊。7000多元是当时丽月姐所有的积蓄，为了妈祖二话不说，她全部捐出。而这份心也感动了主委，便邀请丽月姐到庙里帮忙。而这颗妈祖的茶叶蛋，变成了丽月姐帮妈祖宣传的最佳利器。她走出朝元宫，坐火车环岛分送茶叶蛋，也到过警察局送茶叶蛋给玻璃室大人。但不说不知道，一开始送蛋的时候满是挫折。我第一颗蛋我讲了半小时，还是没有人要吃。哦，沿路发蛋，我去那个火车站发蛋，人家都是这样子。不敢。嘿，啊，我在想我到底蛋要放到哪里去？然后连续7天都下雨，你知道带着两锅的蛋，然后站在路边那种历尽沧桑的感觉。哦，就想说那怎么办？所以才会。到最后看到交通事故，我想要送警察，然后第一颗蛋送到警察局，讲半点钟，长官讲啊，不得得给妈做啦，我讲替老妈做啦，安尼讲食这两样什么意思啦？平安卵啦，啊食平安是啥物？我破暗面蛋，好好，你得食。为什么愿意坚持下去啊？这么难呢？因为我已经说要煮。我当初跟妈祖讲要煮这两样，妈祖讲会使，佮足辛苦的。他刚开始就告诉我很辛苦，啊，我得佮讲的很辛苦，我甘愿做。安尼，啊，也借中间的过程，借着分享的过程，我就觉得说自己一直提升自己的那种智慧。我讲的口袋的财变成脑袋的财很重要呢，啊，我口才也变好了。哎，虽然口袋没钱了，但是口才变好，拿到的财越来越多了。我拢敢讲哎，口袋的财换脑袋的财，真的无价。再难也要做。丽月姐把跟妈祖的承诺放在了心里，不敢忘，因为妈祖对她而言是给她母亲健康的贵人，是她心灵的依托。我还是很感谢妈祖，在我妈妈最危急的时候。因为那天我妈妈有来朝元宫铁路妈祖这边用走路来的，我那天我妈妈走过来的时候，我一直在哭，因为我妈妈
走过来这边的时候，我那个感觉，我妈妈终于跟妈祖牛妈做想要跟妈祖拜拜，哎，刚一进来，我们里面的人都去搀扶我妈妈，我都感谢妈祖给我这个机会，也才跟大家分享妈祖这份信仰、坚持的信仰，还有慈悲的力量。我还是很感谢妈祖，在我妈妈最危急的时候，因为那天我妈妈有来朝元宫铁路妈祖这边用走路来的，我那天我妈妈走过来的时候，我一直在哭，因为我妈妈走过来这边的时候，我那个感觉，我妈妈终于跟妈祖牛妈做想要跟妈祖拜拜，哎，刚一进来，我们里面的人都去搀扶我妈妈。我很感谢妈祖给我这个机会，可以跟大家分享妈祖这份信仰、坚持的信仰，还有慈悲的力量。我说妈祖很慈悲，因为每一个人在内心最脆弱的时候都会想要跟妈祖说话。那天 我每次来到这里，我就觉得说妈祖你听我说，因为你要跟人说，人家不一定能够体会得到。在临时行宫煮茶叶蛋，虽然工作看似不起眼，但能够陪在铁路妈祖身边，丽月姐就很满足。虽然说人的成就有高低，故事各有悲欢，但妈祖始终就像是慈悲的长辈一般，公平地看顾着大家的生活。今天的节目，我们听了铁路妈祖的故事，也看到了300年旗津正殿妈祖带来的震撼。妈祖神之乡，你居住的地方，相信也有这样一位让人感动的妈祖宝宝。